大家好，今天呢，我就是来到了新加坡的温莎自然公园。那现在呢，我就带大家进去这个自然公园看一下吧。那我现在呢，就是在这个温莎自然公园的地图前面。我现在的地点呢，就是在这里，就是在这个 Venus Drive 的入口。那假如大家要来的话呢，可以坐地铁到光明山地铁站下车，然后步行过来呢，大概就是15分钟左右。非常容易走，只要沿着这个光明山 Simin Avenue 这条路一直走到底，见到这个 Venus Drive，然后再走进来就到了。那这个温莎自然公园呢，就是有几条徒步的路径的，一条呢就是这个 Haguana Trail， 就是比较靠近这里了。然后呢，这个 Venus 路呢就比较长一点，然后有个 Squirrel Trail， 然后这个呢又是在最远的。然后这个温莎自然公园也是有连接到麦里兹蓄水池，所以大家可以看到，来到这边呢，其实就已经是到麦里兹蓄水池这边了。那我今天呢就不会去麦里兹蓄水池，而且它这边的这个树梢步道呢，现在还是关闭着的，可能要到明年才会重新开放。那我今天的计划呢，就是从这里走这一个，然后沿着这个 Venus Loop Squirrel Trail， 然后最后这一个这样子再走回来，就完成今天的这个徒步。好，现在我们就开始吧。那我们这里看到呢，它在这里有写，就是有几个地段呢都是关闭的，但是那个主要是在那个麦里兹蓄水池公园那一边啦，在这个温莎自然公园这边呢，全部都还是开放着的。那在这里呢，我们就看到一走进来就是有一个公共厕所。假如大家需要方便一下的呢，最好在这里解决，因为之后就好像没有这种设施了。然后这里呢就是那个步道的入口，所以我们现在就往前走吧。那这里走过来呢，我们就看到这个看板，就是说在这里可以看到什么不同种类的鸟类。那因为这个温莎自然公园呢，里面树木非常多，所以也是很多鸟类栖息的天堂啦。那他这里说，假如你保持安静的话呢，可能会看到这里所罗列的几种鸟类。那我看大家的眼力好不好了，看可不可以看到任何的。我在这里呢，听到有鸟叫的声音，但是我不知道它们在哪里。
那我们现在呢，就是走在这个哈古阿纳 Trail 上面。那这个哈古阿纳是什么意思呢？它其实就是这种植物的名字。这种植物呢，就叫做哈古阿纳，中文叫做柏子草。那好像它的这种，我给大家看一下，它会结很多果子，好像这种果实呢，其实也是可以食用的。那这就是这个哈古阿纳的这棵树，然后这是它的果实跟叶子，大家认清楚了吗？那根据介绍呢，这一棵应该就是新加坡本土的一种 Hangguana， 叫做 Hangguana nigrata。那我们看到它的其中一个特点呢，就是它的果实的颜色是黑的，大家有看到吗？可以看得清楚吗？然后我们再看一下它的叶子跟它的花，我们可以看到它的花呢是红色的，一点点黄色的花蕊，非常的漂亮。大家看清楚了吗？那这个呢，就是新加坡本地的一种柏子草。我再给大家靠近一点，这是它的果实。
那我要在这里跟大家介绍一下这种兰花，我给大家先稍微看一下。那这种兰花呢，就叫做竹兰，是一种新加坡特有的本地兰花。你在其他地方，假如是没有引种的话呢，是不会看到这种兰花的。那它之所以叫竹兰呢，也是因为大家可以看到它的叶子细细长长、尖尖的，非常像竹叶。所以这就是为什么它叫做竹兰的原因。然后我给大家绕着这个花稍微看一下，从各个角度看一下这朵花。那这种花呢，跟那个新加坡的国花左锦万代来其实是有点相似的。那好，这个视频呢就到这里结束了。假如大家喜欢我的视频呢，请为我的视频点赞、订阅我的频道以及分享我的视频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